嗯？干啥？马桶？我的馒头？妈土的馒头，马桶？妹的你啊！马桶，这家伙又把我的馒头偷过来了啊！我今天炒了个番茄鸡蛋，准备吃馍菜呢。结果呢，就我的这个馍在盘子里放着呢，他直接叼跑了，然后自己搁这吃的可香了。马桶，我都不知道咱俩到底是谁吃独食啊？咱俩到底谁喜欢吃独食？马桶，你吃的挺香的呀，太不地道了吧！我的菜都炒好了，你把馒头给我偷跑了？啊？那么香啊？这傻子一点都没意识到自己犯错，你知道吧？可得意呢，在我面前吃的吧唧嘴，可香了，老香了。马桶，来给我乖！哎呀呀呀呀呀！还怕我抢？不抢不抢不抢！你吃吧，你看你吃的沙发上都是。你吃了我吃啥？我吃啥？啊！个傻子！那边抱着袜子，抱着擦脚布，这边抱着馒头吃。你说这家伙口味多重？马桶这个贼呀、啊，现在就喜欢偷东西。他个高，能上的地儿也多，一跳都够着了。啥都偷，偷多少次了？你个贼！啊，马桶！哎，那我只能去蒸点米饭了，兄弟们。不错不错，味道好极了。本来说一个馒头配一碗菜就可以了，他这一整，我得去蒸一碗米饭去。哎妈呀，吃的还挺香，哎，你说大黄看见了不得高兴死吗？这个事儿啊让我很矛盾，一方面是马桶的胃口好了，另外一方面是我没饭吃了。你说这个事是不是让人又喜又悲呀、啊？啊，又高兴又生气呀、啊！妈呀，那你偷过来，你给其他狗分点儿，对不对？你自己呱唧呱唧吃独食吃完了，平常还老说我吃独食，我吃独食啊！你吃馒头的时候想我了吗？你吃馒头的时候想丢丢、想小肉墩了吗？你还呲牙，这是你徒弟啊！你徒弟过来吃一口咋了？能咋地啊？你个傻子！我真服你了，个老六，他咋这个熊样子呢，兄弟们，我真是服了。所以说呀，有好吃的以后得防着点马桶，得放的位置高一点，安全一点，保证马桶够不到。你看，要不然的话就会被他偷了。丢丢来吃一口怕啥呀？丢丢小母狗还是你徒弟呢？啊，你一口没分给他，他就吃来吃点残渣，你还呲牙呼呼他，有你这样当师傅的吗？啊，丢人！现在也就是丢丢来吃啊，你换个小黑啊、肉墩来吃啊，马桶早就干架了，跟你说，所以他整体上还是比较宠丢丢的，比较害怕丢丢的。咋的吧，马桶？你把馒头给我偷吃了呢？我炖狗肉吧，好不好？来炖个狗腿，炖狗肉，炖狗肉，行不行？哎，你大爷的，吃的是干干净净，一点不剩啊！吃饱了，吃饱了。哎，养了这傻狗，养了个贼，日防夜防，家贼难防啊，兄弟们，家贼难防啊，家贼。